只要照着影片跟店家念出通关密语，就可以免费得到这么大盘的虾球。你没看错，就是这么的大盘。今天带你们来吃酸菜白肉锅，还有麻辣锅，走。据说有一个挑战，可以免费拿到虾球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开始。不发光那种，不发光那种，不发光那种。虾球来了，你们看，超多的虾子。狮子头，但是它有点不一样，是它加了糖醋。观众先吃，好好吃哦！加上糖醋酱有酸酸甜甜的感觉，非常开胃。